但地公告地价每平上看200万元，堪称第一个连开豪宅。建案几乎快完工，但紧邻马路，这块地水泥围起来，上头长满杂草，土屋的两平地成了路障。就是太窄了嘛，要会撤的话很危险嘛。我们路过这边，这样子很不方便。它已经摆了很久了，不是现在才摆。我是觉得说，这样子会妨碍交通啊。原先建商承诺在这里要开辟一条6米宽的道路，不过到现在旁边这一块两平大的机林地还卡在这，而且还是动不了的私人土地。两平土地地主不卖，开价传言满天飞，从7000万到1亿，近期更传出4亿天价。问题是，本来2014年7月开工时，建商就签下窃结书，承诺解决土地问题，但2016年柯师傅却解除列管，等于免除建商开路责任。在建造的申请过程当中，马英九也要求住记在建造上面，但却在柯市长的时候把它解列了。